级汽车。工程车技能大赛。哦，我们又建好了一幢楼房。哦，真是太棒了。这次真是多亏了我，把土地铲得这么平整，你们才能施工。嗯，库宝，你说什么呢？如果没有我搅拌水泥，你们拿什么盖房子？哼，那些重重的石头和沙土可全是我吊起来的。还是我的功劳比较大，我就是最棒的工程车。我的功劳更大，我才是最棒的工程车。不对不对，应该是我。停，不如我们找别人来评一评吧。那一定要找最公平公正的。我同意。雷克警长，你是贝勒小镇最公平公正的汽车。请你说一说，我们谁才是最棒的工程车？这个，我觉得你们都挺棒的。不行，你必须选出一个最棒的。对对对。有了，不如你们来一场工程车技能大赛吧。好主意。没问题。呼叫指挥中心。库宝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我要跟阿力瑞博比赛，快帮我升级。我们也要升级。什么嘛，我还以为有重要的任务呢。比赛也很重要。没错。好吧好吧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。铁臂挖掘机库宝。大力士吊车阿力。屈才搅拌车瑞博。超级汽车出动。第一局比赛挖坑，谁的本领强我们比一比，冠军就是我铁臂挖掘机，大铲子最坚硬，挖石头挖土地，挖掘机最无敌。库宝胜出。第二局比赛搬运，谁的本领强我们比一比，冠军就是我大力士吊车，大钩子有力气吊起来放下去，大吊车最无敌。恭喜阿力。呵呵，第三局比赛搅拌水泥，谁的本领强我们比一比，冠军就是我七彩搅拌车，大滚筒转呀转，无水泥变呀变，搅拌车最无敌。瑞博获胜。我们都赢了一局，到底谁才是最棒的工程车呢？谁的本领强大家比一比，让我想一想谁才是第一。大吊车我赢了，挖掘机是我吗？还有搅拌车。合作最无敌。什么？合作最无敌？你们合作修好了一条路。哇，我们真厉害。没错，你们在一起才是最棒的。我们是最棒的工程车队。积木围城。糟了，要迟到了。班班，你的速度太快了。雷克警长，我着急去送货。
斑斑，小心前面。这里怎么会有这么多大积木呀？这回我肯定迟到了。怎么回事？前面发生了什么？大家别着急，我去找阿力帮忙清理积木。我来了。哇，你来的可真及时。放心吧，这点小事就交给我了。好了，道路清理完毕。阿力，干得好，快让我过去吧。怎么还有一个？到底是谁在马路上搭建积木？当然是我的杰作了。来吧，让我的积木车陪你们玩玩。雷克警长，你看，原来是你干的。危险，大家快跑。救命啊！呼叫指挥中心。贝勒虎，开心虎，拜特博士发明了一辆积木车，在扰乱城市。我们要马上行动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大力士吊车阿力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大吊车咔咔咔，手臂有力气，大积木小积木全都摆整齐。红警车滴滴呜，雷达车一转，有麻烦别担心，我来帮助你。积木积木全清理，汽车汽车快腾行，走去查积木车。好，积木积木变呀变，围墙变出来，长长手臂哐哐哐，积木全倒下。积木积木变呀变，迷宫变出来，开启雷达滴滴滴，找到了出口。这回你没办法了吧？糟糕，我们找不到他了。积木积木变变变，咚咚咚咚掉下来，危险危险，快快跑，小心小心要躲逃。积木积木变变变，警车警车有办法，大王大王咻咻咻，一块一块全接住。积木积木变变变，吊车吊车来帮忙，大大猴子有力量，瞄准目标全力进攻。这个导弹的积木车就交给我吧。不过这些积木要怎么处理呢？我有个主意，把它们收集起来，建造一个积木乐园吧。听起来不错，一定非常有趣。我们也来帮忙。果蔬大搬运。不好了不好了，火车坏了。什么？火车坏了？这可怎么办？这里车的水果和蔬菜今天要是不运到市场就要坏了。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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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了对了，我们可以找城市守护者帮忙。哎呀，关键时候还是你反应快，我这就给他们打电话。今天天气这么热，吃块西瓜最爽啦。
没错。是谁找我们？是猪大叔。贝勒虎，开心虎，我们的火车坏了，需要你们的帮忙。好，我们马上就到。哥哥，快召唤超级汽车吧。超级汽车出动！哎呀，你们终于来了！我们的火车一时半会儿修不好了，这一车的水果和蔬菜就交给你们了。火车能装得下吗？装得下，装得下，我的肚子大得很呢。哈哈，那太好了。数不清的水果，大大小小的骨头，大箱子装西瓜，小小箱子装葡萄，其他的水果怎么装？我的肚子非常大，你们随便装。怎么办？大货车装满了，可是还有很多蔬菜。超级大货车，你还能装得下吗？装不下了，装不下了，我的肚子已经撑满了。有了，超级大货车，你准备好了吗？超级汽车。升级最强形态，巨无霸大货车，车轮加倍，加倍加倍，车厢加长，加长加长，宽宽的，胖胖的。巨无霸来了，变大的车厢能装更多的东西，重重的西瓜，胖胖的南瓜，各种的水果，还有丰富的蔬菜，一筐一筐统统装进去。车轮加倍，加倍加倍，车厢加长，加长加长，宽宽的，胖胖的，巨无霸来了。太棒了，所有的蔬菜和水果都很新鲜呢。我就说吧，我超能吃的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地震大逃生。我来啦。这不是淘淘吗？你的打扮好奇怪呀。才不奇怪，我今天是淘大侠。大侠？没错，给你们展示一下我最近新学的拳法。哈哈哈哈，嘿。怎么回事？哇，淘淘，你的拳法太厉害了，
地面都被你锤裂了。我有这么厉害吗？什么拳法呀？是地震了，大家快跑！哥哥，是不是地震了？没错，我们快躲到桌子下面，那里比较安全。去救他们！召唤超级汽车！救护车，超级汽车出动！大家别害怕，我马上就到。受伤了，受伤了，我很难受，脑袋痛痛，屁股痛痛，大树倒下压住了我，快来快来，救救我吧！救护车，救护车来帮你，轻轻的，轻轻的抬起，绷带，绷带，快绕一绕，快速止血，送医院去。我困住了，我很害怕，小小空间，无法呼吸，房子倒下，困住了我，快来快来，救救我吧！救护车，救护车来帮你，听听心脏没有问题。擦一擦，贴上创可贴，送到医院去。救命！救命！啊，是淘淘，他掉下去了。啊，这可怎么办？我们下不去。救治伤员是我们的任务，是时候升级了。你说的对，超级汽车，升级。最强形态，飞天救护车。我要飞，我要飞，我有一双大翅膀，别害怕，别害怕，让我带你向上飞，向上飞，飞飞。不用谢，这是我的责任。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，最强组合。为什么我每次都会输给超级汽车？难道他们有什么秘密武器？我要好好研究一下。哦，警车和挖掘机的战斗力最强，嘿嘿，我有主意了。完成了，没错，它就是警车和挖掘机的合体升级版，无敌汽车王。真是太完美了，
不愧是我天才麦特博士的发明，无敌汽车王，去战胜他们吧！雷克警长，我已经帮你升级到最佳状态了，你感觉怎么样？哦，好极了，谢谢你配了活。嘿，你们看，开心果帮我涂了保养液，还是草莓味的。是求救信号，快走！指挥中心，我要投诉雷克警长，他导出发射大王，把城市弄得一团糟。还有挖掘机库宝，他用铲子到处破坏。看他挖的大坑。什么？雷克警长和挖掘机库宝？这一定有什么误会。我们俩可是一直待在这儿。嗯，快看看监控。原来是麦特博士发明的汽车。他竟然复制了库宝和雷克警长的武器。哼，这个坏蛋就交给我们吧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铁臂挖掘机库宝，超级汽车出动。警车警车滴滴呜滴滴呜，加速追击冲冲冲冲冲冲，我的大王能抓捕，瞄准目标，咻，发射，瞄准车头，射击射击，小心小心，快快躲避，瞄准车尾，射击射击，小心小心，快快躲避。我是正义的警车，勇敢战斗不退缩。大意了。雷克警长，我来帮你。挖掘机呀，哐哐哐，哐哐哐，加速救援，我我我，我要我，我的铲子力气大，举起石头，砰，攻击。哼，看看这招，挥挥铲子。绝不退后，转转车轮，进攻进攻，撞呀撞呀，绝不退后。我是最棒的挖掘机，坚持到底不放弃。怎么办？他真的太强了。别灰心，我们一起上。警车警车向前冲，冲啊冲，挖掘机呀挖石头，挖啊挖。会失败，谁让你遇到的是最强组合？泡泡灾难，我的洗车店开业了，今天洗车免费。哇，免费到了，快来排队吧。大家在这干什么？听说是免费洗车。哇，这么好的事，我可不能错过。喂，你们刮花了我的油漆。对不起。你们小心点，差点撞到我的宝宝。
啊，对不起。喂，老兄，你是不是插队了？你可别乱说，好好排队，别浪费我们的时间。滴滴滴滴滴。今天排队的汽车真多。啊，外面发生什么事了？大家别吵了，快停下来。哦，妮娜，你快看，糟糕，我忘记把清洗剂拿下来了。快跑快跑，救命啊。哎呀，现在可怎么办？呼叫指挥中心。妮娜，发生了什么事？我的洗车店产生了大量的泡泡，已经开始淹没街道了，我需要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铁臂挖掘机酷宝，跳跳出租车妮娜，装甲消防车高迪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快消失，发射水炮弹，用力用力冲冲冲，街道畅通了，前进。汽车汽车在哪里？被大妈淹没。行人行人在哪里？困在跑道里。我们分头行动吧。好的，伸出伸出我的大铲子，对着泡泡挖呀挖，挖呀挖呀，挖出挖出两个小汽车，一辆公交车。哇，弹弹弹弹我的大车轮，飘进泡泡里，哟吼！大家大家快快抓紧我，向上跳呀跳跳呀！你们看，房顶上、树上、花园里，还有好多好多泡泡呀！大家都来帮忙，让泡泡消失吧！泡泡泡泡快消失，用水冲一冲。泡泡泡泡快消失，轮子踩一踩。泡泡泡泡快消失，挥挥大铲子。泡泡泡泡消失啦，到处亮晶晶。不小心了，真是抱歉，给大家惹麻烦了。没关系，妮娜。对了，今天还有免费的洗车活动吗？当然有，不过要好好排队呀。美味派对。今天是儿童节，我们为小朋友们准备了一个惊喜哟，好期待孩子们的到来，他们一定会很高兴的。我们来了！哇，有好多好吃的。这下可怎么办？食材都用完了。我要蛋糕。
会去。看来我们需要帮忙。呼叫指挥中心。亚米，出什么事了？我们的派对出了一些意外，小朋友们哭不停，也没有食材重新制作美食了。放心吧，你和妮娜陪伴小朋友，运送食材的任务就交给旋风吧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。梦幻美食车亚米，跳跳出租车妮娜，过界赛车旋风，超级汽车出动。轰隆轰隆轰隆隆，新鲜的食材交给我。轰隆轰隆轰隆隆，跨过大桥向前冲，冲啊冲啊冲啊冲，我来啦！我把食材带来了，接下来交给你们了。没问题。搅拌搅拌加鸡蛋，美味的蛋糕变出来。搅拌搅拌加水果，酸甜的果酱变出来。变呀变呀变呀变，哦变出来。披萨咬一口，香香又脆脆，果冻果冻咬一口，滑滑又软软。Yummy yummy yummy， 蛋糕真好吃。Yummy yummy yummy， 派对美食多。跟着音乐大节拍，一起来摇摆，拍手跺脚扭一扭。我们在一起 Happy Happy Happy， 最棒的 Party， 哇哦！
奇的搅拌车。超级汽车出动！贝乐湖，开心湖，你们看，你们的房子全都被淹了。我们没有地方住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可以来帮你们造新房子哦。真的吗？ Magic Magic Magic。水泥搅拌车是魔术师，跟我一起喊咒语 magic， 看我表演沙土变水泥，哗啦哗啦水泥哗啦啦，魔法魔法变呀变，哇是墙壁，魔法魔法变呀变，哇是屋顶，魔法魔法变呀变，房子完成啦。和我一起变魔法 Magic Magic Magic， 我们一起变魔法 Magic Magic Magic， 哇我们又有新房子了。可是看起来怪怪的，因为长得都一样，也没有好看的颜色，样子也很普通嘛。这可怎么办呀？我有办法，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形态，七彩搅拌车。又到见证奇迹的时候了。我有七彩的颜色，变魔术最厉害，转转我的大滚筒能出现彩虹。哇好漂亮，房子房子什么造型，快来快来炫一炫耀，房子房子什么颜色，快来快来跳一跳。我最喜欢胡萝卜，房子房子快变成色。Magic。 我最喜欢大鸡腿，房子房子快变黄色。Magic。 我最喜欢小汽车，房子房子快变红色。Magic。 我最喜欢蝴蝶结，房子房子快变粉色。Magic。 魔术魔术真神奇，哇好漂亮啊，我喜欢。我们也喜欢。Magic， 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打败垃圾军团。我垃圾怪复活了，我要让整个城市充满垃圾，哈哈哈哈。这是什么，好可怕。啦啦啦啦啦，哈哈哈哈。垃圾军团出击，污染城市，污染城市。这是怎么了？可恶的垃圾军团正在污染城市，我们必须马上行动。召唤超级汽车。
车。超级汽车出动。嘿，哎呀，怎么会有这么多的垃圾呀，太脏了吧。哼，竟敢嫌弃我们，兄弟们集合，一起攻击。进攻进攻，垃圾臭烘烘，反欺腐烂鸡蛋才发霉。嘿嘿嘿，进攻进攻，垃圾臭烘烘，电池污染塑料袋飞上天。你们别嚣张，这就完了吗？兄弟们，再次进攻！进攻！进攻！啊，好可怕呀！垃圾车，你快想想办法！垃圾的数量实在太多了，我也没有办法。我有办法，看我的！超级汽车，升级！强形态，分类垃圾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出发！蓝色、绿色、灰色、红色，我们都是垃圾车。玻璃、塑料、金属、报纸，全部装进蓝色。对，交给我。剩饭、剩菜、剥皮、蛋壳，统统装进绿色。OK。生气，看我最后一步攻击！臭气臭气，弥漫空气，垃圾垃圾污染环境。一二三四，全面出击！臭气臭气，全部都清理！包围，困在原地！垃圾垃圾分类清理！哎呀，我完蛋啦！收工！亏了垃圾车，城市又变美了。保护环境要做好垃圾分类，不能随便乱扔垃圾哦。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。